各位财讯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谢金河，欢迎再度收看老谢开讲。这礼拜的单元，我们要来看看韩国的痛呢，也是台湾之痛。那么最大的源头，我们看到在12月的3号晚上呢，突然之间呢，尹锡悦总统宣布戒严，很多的网络上LINE的群组，大家广传这个戒严啊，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财讯想跟所有的频道会员表达深刻的谢意，因为有您的支持，才能让我们持续带来精彩的内容。当然还有很多观众留言赞助，以及帮影片按赞与分享，这些都给我们非常大的鼓励。再一次感谢所有支持我们的会员与观众，也欢迎大家加入频道会员，跟我们一起追踪政经趋势，掌握投资脉动。如果对台湾的民众来讲，我们知道在蒋介石的时代呢，台湾戒严的时间很长，而南韩的戒严呢是在朴正熙总统遇刺之后呢，那么在光州事件爆发下令戒严，那么也是在1979年到1980年那个时代的事了。那么经过了漫长的44年的岁月，南韩突然之间传出要戒严，让大家为之傻眼。而尹锡悦的戒严呢，他所诉出的道理是以铲除亲北韩势力，那么维护自由宪政秩序呢作为诉求。但是在这个戒严出来之后呢，所有包括美国、包括中国的国际媒体都有非常快速的反应。这个消息出来之后呢，李在明的反对党立刻采取行动，他翻墙，那么要求尹锡悦呢要解除戒严。那么在韩国的国会呢召开紧急会议呢，国会有190张票要求戒严解除。那么尹锡悦在6个小时之后他也宣布解除戒严。那么在这一场尹锡悦的戒严呢，大概为期6小时就结束了。这个结束，我相信会留给台湾非常大的启发。那么在尹锡悦宣布戒严的瞬间韩元呢突然贬值到1436.94，那么创下了新高。那这个情况其实也告诉大家，在南韩的政治经济当中，值得大家来深入探讨。其实到今天为止，南韩所面临尹锡悦的痛呢，一样也是台湾的痛。南韩在今年的4月14号，那么国会进行改选，那么李在明的自由民主党，那么他拿到了175席，而尹锡悦的执政党，他在区域的选票呢只有90席，那么加起来108席，这个是一个非常严重的朝小野大的情况，这个是一个非常悬殊的在执政上的弱势。台湾同样的执政党不过半，但是呢我们相差没那么悬殊。那么尹锡悦在这些年当中，因为朝小野大，他的很多政策呢也受到挫折。那么南韩面对的最主要的敌人是北韩，那么台湾面对的最主要的敌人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共产党。同样的面对朝小野大的情况之下，我们也可以看到在反对党的提案当中有非常多的杯葛，也架空了这个执政党他的执政的权利。那么台湾呢，我们在这一段时间从今年的新总统上任之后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包括国会的很多的护权法案，那么后来我们有青鸟的街头抗争，那么同时呢大家可以看到包括在大法官会议的解释，也包括现在很多的对岸的政策的松绑，那么现在都是在野党的立法委员来提出。所以南韩现在尹锡悦认为他面临北韩的压力，而很多的国会议员呢被北韩给收买，那么为北韩讲话，所以他要采取戒严。那么同样的情况呢，台湾的执政党现在所面对的在野党的民意代表呢，也有很多是听命于北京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呢，南韩的痛其实也是台湾的痛，那这个也是值得大家痛定思痛。从尹锡悦这一次采取这么激烈的强烈的反应呢，可以看出来这个行动背后，我们大概可以看到，第一个呢，在紧急动员的戒严时期现在不符合民主法治国家的原则，所以我相信它是一场非常短命的戒严。那么第二个呢，大家要特别留意到，在分裂国家当中，一个执政党它所面对的在政治的分化，也包括你面对强权对你的渗透，那么这个都是现在尹锡悦
面对的问题，也是赖总统现在切身感受到的问题。那么对台湾来讲，我们的朝小野大没有像南韩那么严重，但是我们所面对的中共的压力呢，绝对比北韩更有过之而无不及。在未来的情势下呢，台湾的执政党如何面对危机来化解危机，我相信这是全民大家非常关注的焦点。在南韩的戒严的底层当中，我们大概可以看到，在经济的层面，我们要看到南韩出现非常多值得台湾警惕的。第一个是三星电子，那么它现在陷入空前危机。我们看到三星电子的股价从88800，现在最惨掉到49900。三星的竞争力呢，不断的被侵蚀。我们也看到现在三星连这个记忆体啊都被中国打败了。三星原来是在这个全世界记忆体当中的王牌，那么现在呢，在 HBM 呢被海力士呢给打倒，同时呢，现在在传统的这个记忆体当中啊，中国的廉价杀价呢，现在看起来情况严重，而这当中三星的很多机密呢，被原来的高层泄露给藏心存储。这个情况呢，我们看到南韩后来跟中国交恶，那么现在这个南韩指控中共企业的侵权。我们要回头来看一看，在南韩跟中国有一段很好的交心，这个交心也是告诉大家，当你的产业被中国各个击破的时候呢，现在可能后悔都来不及。我们看到2015年的时候，中国跟南韩签订 FTA， 这个 FTA 签订的时候呢，其实台湾比较亲中国的媒体在第一时间呢，大概都用非常强烈的字眼来反应。你看到这个《远见》杂志，它用一个标题叫中韩 FTA 来袭，台湾玩完了吗？它用玩完了，其实是非常重的字眼。你可以看到在那个时候的中华经济研究院都有很多的报告，那么大家都认为在中韩 FTA 生效之后呢，台湾未来3到5年台湾的制造业产值会有极大衰退的危机，这个影响 GDP 1.59 到 3.85%， 这个是工研院 IEK 的统计。那个时候呢，我们可以看到有很多学者啊，把中韩签 FTA 呢，它叫做核爆。这个核爆呢，也有人形容叫铁达尼撞冰山。换句话说呢，大家对台湾的未来非常不乐观。为什么？也有人形容台湾的经贸从此会变成一片焦土或一片残骸。大家可以看到形容词用到这么极端，在2015年的时候呢，大家心中有多么恐惧。那么大家也可以回头审视一下，在2015年的时候呢，台湾的整个半导体产业受到空前的撞击。在那一年，茂德半导体是破产，历经股票下市。同时呢，我们也看到南亚科股价掉到剩1.2块，而华亚呢卖给了美光。我们也看到华邦电子的股价跌到2.4毛1，旺宏跌到2.3毛7。那这个情况都是大家难以想象的惨烈。那一年呢，中国的陆客来台呢有418万人次，创下历史新高。但是两岸的交流没有办法抵挡台湾经济衰退的颓势。那么在中韩 FTA 签署之后呢，我们看到中国跟韩国有很多产业是重叠的，包括机械、机电、光学、纺织、石化、钢铁。这个时候呢，大概你可以想见得到，这一些产业占韩国的出口 53%。这个情况我们台湾当时是占67%。在中韩签订 FTA 之后呢，韩国的8大产业有7项被中国所超越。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 Made in China 的产品大量进销到南韩。这个南韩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它所呈现的态势，第一个，乐天化学第3季的营业利益呢是亏损4136亿韩元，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数字。你可以看到乐天在接手湖南化学之后呢，它其实非常积极在国际上的策略联盟，但是呢，乐天现在成为整个石化工业呢，它现在不断的在断手断脚。现在的丽水第2座工厂可能准备要卖，大家可以看到乐天化学的股价呢最高33万8千韩元，那么现在呢它最惨掉到6万2千韩元，这样的一个大幅下滑让大家感到非常的吃惊。那么除了乐天之外呢，我们也看到韩国的石化大厂，像这个锦福石化呢，股价从29万8千500，那么现在掉到9万2千300，这个是锦福工业，同样1万4千350，那么现在掉到2690。韩华石化呢一样有很大的重伤害，也就告诉大家台塑集团的苦，其实南韩的石化工业呢，它感受一定会更强烈，因为现在台塑四宝它的市值不断的往下滑落，台塑石化现在
排名第20名，而南亚现在37，台塑现在掉到57，台化已经掉到62了。那么现在看起来，如果这个名次再往后呢，台塑集团的压力会更沉重。我们也看到，除了石化工业之外呢，也看到过度依赖中国的韩国的石化跟钢铁业呢失去竞争力。那么我们也看到，过去呢，三星电子的市值跟台积电在2020年左右呢是平起平坐，现在三星的股价掉到5万韩元左右呢，它的市值剩下2500亿美元左右，那么剩下台积电的剩下1/4。那这个是一个非常惊悚的变化。那么也告诉大家，三星的很多的主力产业呢，第一个我们看到手机在中国市占率原来33%，现在降到0.3%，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在中国侵蚀的一种现象。第二个呢，三星的面板现在纷纷关起来，尤其大尺寸面板几乎全部都关了。第三个呢， LED 的工厂现在也在收摊了，剩下比较高阶的 OLED 的还在生产，但是呢现在已经急转直下。那第四个呢，现在记忆体现在也遭受到中国非常大的侵蚀。那么从三星的节节败退，大家也可以看到，韩国现在关键的钢铁业呢，现在也几乎被打倒。这个打倒，你看到浦项呢，我曾经到釜山的浦项去参访，现在浦项也把中国最后一座工厂现在也卖掉了。卖掉以后呢，浦项的股价呢，最近从76万4，那么现在跌到27万9，这个是 SK 化学，同样也是跌得很惨重。那后面呢，我们看到中国的电池产业呢，现在不断的进入杀戮，这个杀戮的情况之下呢，现在同样也遭到中国的击溃，所以我们可以想见得到，南韩产业现在所面临的中国的杀戮，给台湾的业者其实是一面重要的镜子。那么大家好好思考，如果你不能避开中国的杀戮，我相信你会招来非常巨大的伤害。那这当中我会看到，在上礼拜台泥张安平董事长在法说会当中他背了一袋水泥走进了会场。那么今年1月呢，我曾经跟张安平董事长那么去看和平的矿区，我们看到台泥法说会它释出几个重点。第一个呢，海外低碳水泥的布局，欧洲子公司呢 Simple 那么现在打进了英国的市场，它黑海现在有3座水泥产线，未来可进攻乌克兰战后的重建商机。另外呢，布局海外的能源，那么子公司不管是伺服器的电池，你看到它在 BBU 的伺服器的备源电池模组现在也开始大显身手，土地开发包括低碳水泥，这是现在我们看到台泥正在迎接低碳水泥来临，它不断的在力图转型，那么构建全球竞争力。同时呢，现在的再生资源的利用呢，张安平都身先士卒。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我想大家也可以感受到，张安平董事长从2017年之后呢，带领台泥不断的奋力转型，也可以看到台湾的传统产业，我们比南韩的传统产业呢，我们第一个呢转型比南韩早，第二个呢，我们现在不断的在技术上深耕，台积电的打败三星，而包括台泥的奋起，现在包括石化业，长春在特用化学品的力图转进呢，我相信都是台湾跟南韩最大区隔。在面对政治经济实力的巨大变化当中，大家去以韩国在这一次的戒严为警讯，我们希望赖总统在民主大道上勇往直前。另外一个呢，要让台湾经济在中国的过剩产能的侵蚀当中，台湾能够保有更强韧的竞争优势。我相信这是台湾经济未来在面对中国的打压或中国的发展当中，只有不断的力争上游，向上奋起，这才是台湾自保最重要的基本法则。感谢大家观赏，今天老谢开讲到这边告一段落，下周同一时间请大家继续收看。